对啊，他这些我记得有一个先生哦，他叫60多岁，然后他是在其实，在疫情期间，他就一直咳嗽。一开始在诊所看当作是新冠感染，然后后来去胸腔科又变成慢性的咳嗽，到最后他就一直喝咳嗽糖浆，想要把它压下来。但是到最后，他觉得怎么喝止咳药都没有效，而且严重到什么程度，就是说他只要蹲下去擦头，啊，就是往下蹲下去擦头的时候，他就觉得胃酸就出来，就是好像有东西要跑出来，那接下去就咳个不停。所以他几乎都不太敢蹲下来做事情。好，就不敢弯腰做事情，而且他弯腰做事情的时候，他就会咳得特别严重啊。他就要告诉我这个症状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，那你这样搞不好是跟胃食道逆有关哦，不见得是肺部的疾病。然后我就请他就做一个胃镜检查，做一个胃镜检查的时候，发现他有一个合并一个症状，就是我们叫做食道裂孔疝气啊。这个名词大家可能听不太懂哦，什么叫食道裂孔疝气？它不是真的裂一个洞啦，食道旁边有叫横膈膜啊。那正常的情况之下，我们这个横膈膜呢，它会闭锁。然后我们的胃会在横膈膜的下方，食道在横膈膜的上方。我们这些横膈膜的这个穿孔的这个洞呢，它如果变得比较宽的时候呢，我们叫疝气。疝气是指说我们的胃跑上来，就有部分的胃呢跑到我们的食道这个位置来，到我们的胸腔。跑错腔了。跑错腔，本来是在腹腔，它跑到胸腔。上腔。那有这个现象的时候，我们在胃镜的时候是看得出来。因为我们有时候会看看它的距离，就比如说，我们的食道正常的交界处在40公分，那它往上跑起来，可能在36公分或者35公分就看到这个胃，而且你会发现呢，因为胃跑上来之后呢，这个闭锁的管径就特别的宽，就是闭不紧了，因为胃都跑上来了，那原本应该括约肌应该收缩的位置的就没办法达到它的功效，那它就是很严重的食道裂孔疝气，变成它的常常胃酸会逆流上来。了解。那他就说他为什么我的胃会跑上来？结果后来就跟他的工作有关，跟他以前的工作有关，因为他以前做一点劳力的工作，他常常要搬东西。搬东西的时候，他用力要搬东西的时候，有时候整理花园啊，或者是在搬器械的时候，他肚子很用力，很用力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肚子用力的时候会把胃往上挤。它也是一种职业伤害。对，那现在有些职业会造成这些我的胃往上跑。像有些人练健身，练健身练得很厉害，你肚子很用力，其实你也是要小心哦。这个胃有时候太用力的时候，胃有时候往上挤，这个你要小心。每周1、2上午10点，Today见面聊要准时收看哦。